就是你带我们参观一下你的这个，这是书房吗？还是啥？我其实就是一个综合的房间，就是特简单。其实房间里就简简单单的，就是榻榻米，然后有一个煮茶的东西，然后我有时候会在这儿喝喝茶，看看书，也就是我最近在看的一些书。你看听轩哥说话都觉得心灵的按摩师。对，这是我最近在喝的2桶茶，对，每天早上起来就特别简单，然后就没了，然后就差不多就是这样了。对，轩哥那个感觉，它就像一块玉一样。就别夸我了，我都不好意思。我忍不住了，忍不住，别拦我，别拦我，我说的都是实话。别动我，我就要。我和海涛还同床共枕过1个多月呢。哎呀，那真在广州，你看轩哥这么安静的人，那轩哥打起葫芦来，那谁也不说。要不让人睡觉了，一个一个的。你再来长沙来做节目的时候，我有个要求，一定要叫着我，好不好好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我们也包饺子吧？啊，那我给你包东北酸菜馅饺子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行啊，轩哥，那你好好的吧。好啊，咱们保持联系。对，好好的。出门一定戴好口罩。对 ，OK， 那咱们就下次见。好，多保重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